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刚哥。今天给大家评测这个板子，就是这个银河的 Pro 01X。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Pro 01X 呢，其实是跟这个银河的 Pro 01是同一块结构的，然后同一个纹路的，只是说在板面的印刷上面， Pro 01呢这个板子它是板面是没有这些专业一号这些印刷的，它只是多了一个这个钢印，有限量多少块。手柄的基本上都是延续用的是一样的。我这个01呢是我之前在带给大家评测的时候评测的这个板子，然后我自己给大家用封膜机给封膜起来了，为了给它更好的保存好。然后这块银河的 Pro 01呢，它这个是一个这个立刻标，还是我这两块板子对比起来，我还是喜欢这个木纹标，显得更加高级。然后他们两个的不同之处呢，还有一个就是他们的尾标，大家可以看到，一个是蓝金标，一个是这个金色的标。然后可以看一下它对比一下它们的结构，可以看到很明显的发现，Pro 01是要厚一些的，大家可以看到。相比来说，可以看到它这个大型是要厚一些的，可以看得清楚吗？然后两个整体上面的做工都做得非常的好，都是一个蓝黑方碳外置结构的，外置的一个蓝黑方碳，连续的用的是一个宇宙蝴蝶王的一个结构。然后这一块呢 ，Pro 01X 的明显感觉碳素纤维比例是要高一些的，大家可以看到，对，它明显的用的这个碳素是要比例要高一些。然后整体上面的握持手感都很不错。然后再说一下这块板子，这块板是一个银河的锂正纸，这一次是我用来给它跟这个 Pro 01X 去做一个比较的一个板子，然后刚好就在试打评测中两个有一个进行一个小小的对比。然后这一块是一个朝鲜队的银河的锂正纸，具体的这个锂正纸的评测可能我们后期有机会给大家评测一下，这个只是简单的说了一下而已。然后这个锂正纸呢是一个 ST 柄的，这个手柄说实在我握起来也是感觉不是特别的舒服，因为这个太细了，我还是感觉有点不习惯。可以看一下它的尾标，如果谁有这个锂正纸的 FL， 我可以用这个 ST 的跟它换。可以看它们整个结构，还是基本上感觉大家可以看到锂正纸的这个结构明显又要比这个01X是要厚一些的，很明显。对，相比来说是要高一点的，我看起来感觉基本也差不多。然后我们这次说一下这个板子，这个板子整体的重量呢，就感觉是比较厚重的，整个手柄因为做的是比较粗嘛，然后握起来感觉整个手是比较饱满的，握起来其实跟这个685是真的是很相像，可以看到都是做的比较宽粗的一个手柄，所以打起来也是感觉特别好。然后这个01X呢，我们这次给它配的还是跟上一次我们配那个地芒特的那个胶皮是一模一样，我们只是把它撕了换过来，一样的正手是你要的普框，反手是你要的省框，37度的，这边40度的。然后这一期的节目我看一下，给大家还是再继续送的一块这个惊讶的铁罗汉吧，我们3月1号抽奖给大家。然后我们上一期的是2月28号抽，我们这个3月1号抽这个还是继续再抽一块铁罗汉给大家，还是一样的转发关注评论，然后一键三连，也希望多多支持我的作品。然后我们最后也再说一下，感谢这个银河陈总寄给我们这个试打这个拍子，这个板机在我手上已经放了很久了，一直也没有空去打。然后现在这个板子在拼多多上面的话价格也是做到了比较实惠，500多块钱都可以买到了，所以我感觉性价比还是挺高的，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也可以去尝试一下。 Yeah, you know what I'm saying? Yeah. Send it to my phone, send it to my phone. You already know, I keep it on the low. Maybe you can trust me, promise I'm alone. I won't tell a soul, send it to my phone.Send it to my phone, send it to my phone. You already know, I'll keep it on the low. Baby, you can trust me, promise I'm alone. I won't tell a soul, send it to my phone. You took it in the mirror, so I could see clear. Baby, I have no fear, you know I'm staying in. I know you wanna share, baby, might as well. You know I keep it true, you know I never tell. I'm sure you took a few, cause I may wanna do.非常有幸在手里面有这块锂正纸跟 Pro 01，刚好给他们做一个对比。锂正纸出上手感觉整个手感有些像这种许瑞峰的手感，但是整体的出球速度上面是没有许瑞峰这些这么的犀利的，整个板子感觉还是做了一些调整的。锂正纸这块板子脆感还是很明显的，因为我感觉降低了一点速度，可能也是为了更好的提高这种稳定性，这可能也是银河公司在做这块板子的初衷吧。具体他们研发的方向我不太懂是怎么样的，所以我们也不去揣测它。
整个偷板的过程来的是比较早的，而且它的手感没有这种真手的手感，打起来非常的舒服，就是可惜的这个 ST 柄非常握不习惯。李正直，其实这块板子很早之前我已经打过了，但是当时我配的不是板子，配的是其他胶皮，感觉整个板子是非常闷的，而且非常的肉。但是这次配了两面狂飙之后，感觉明显非常的好，而且发力打破整个板子之后，感觉整体的手上非常的有数，而且更好的贴合自己的手上，感觉明显要肉于许瑞峰。好，我们下面就换到这个普洛零一上面，普洛零一 S 打起来感觉很明显跟当初的普洛零一是不太一样的手感，整个板子打起来感觉非常的浑厚，感觉当初在零一上面这种单薄的手感明显是没有的，而且打出来的感觉劲是比较大的，但是这个手感并不太像就是个当初的普洛零一，但是板子在手上的感觉是没有普洛零一的手上的感觉好的，感觉通透性还是零一是要好一些的，但是感觉普洛零一叉上面的话，整个弧线还有力量上面都非常的浑厚，弧线也走的是比较长的。如果说相比于李正直，他这个板子的感觉还是要力量感差于李正直一些些，可能李正直打九分的力量，这个板子可能在8.5分左右。李正直的通透性是要好于这块板，但是零一叉的旋转是要优于李正直的。当我们再次换回李正直的时候，感觉两个板子的声音上面是有非常大的差距。李正直的出球非常的清脆，而且打起来是比较干爽通透，大家可以在两段视频中去对比一下声音。普洛零一叉上面对台的底劲是足够的，普洛零一叉上面打起来的这种手感还是做出了一些这种蝴蝶的味道出来，因为出球这一下感觉明显有一些这种蝴蝶的手感，而且退台的整个弧线走的明显看出来是比较偏走长的，所以银河公司对于这个同物大型的使用上面还是日益增长的一个过程，做的是比较好的，是在不断进步的。整个板子做的比较浑厚之后，而且有弧线上面的加持，退台对拉是整个出球都不用太过担心这种下网的情况，在这一点上就明显很考验银河公司的这种做板技术了。整个手感的清晰度上面明显的退台是好于这种近台上面的，整个出球的手感明显要清晰很多，相比于近台。然后零一叉跟李正直上面，我在反手也做了一个对比。普洛零一叉上面这个反手，我始终打的并不是特别的习惯，整个手感做的是比较绵的，而且做的比较软，感觉做的比较软绵软绵，整个出球的时候出的不是很干脆，所以在自己出手时候不是特别的放心，相对也容易失误一些。在李正直上面的这个反手明显就要好很多了，整个爽脆的手感打起来非常的舒服，而且特别敢于加力，整个出球的速度也明显的非常好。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整个李正直的出球速度，而且整个发力的输出之后也更加有利于我的衔接。零一叉上面感觉还是做的整个线球感比较深，还是需要自己使用者去过多去加力，不然就很容易出现一个这种很莫名的这种合不上力的这种手感，就是感觉很软绵，感觉拍子跟球找不到一个很好的合力点这种手感。
但是这个普罗零一叉上面的话，借力感就要非常的好，借力感也很好，主要还是在于自己主动进攻的时候，它的防守感觉还是比较清晰的，而且指向性也非常好，顶得住大板。但是进台的时候就感觉很明显，一定要自己身体要向前去压，去打这个板的时候不能像其他外置板可以打省力一些，借力打力这种手感。其实在退台发力之后，感觉普罗零一叉这个板子还算可以，很明显消失了很多这种棉的手感，因为可能也是主要是因为我自己在这边主动发力了，所以感觉整个速度也是相对来说起来了一些，这种棉的这种手感也没有来的那么明显了，整个弧线是保护的比较好的，但是对于自己手上来的感觉并不是特别的有数，就是感觉整个手上的感觉并不是来的特别清晰。所以反手位这一边相比于力量感，可能零一叉是要比零一好，但是可能手上感觉我还是认为这个零一是要比零一叉是要好很多的。在重台手转换上面的话，感觉是没有零一这种轻巧手感，不过零一叉上面更多的还是这一种的厚重感，打起来呢感觉质量明显是要高很多，整体的出球弧线也是比较偏走长，打起来感觉整个板子的底径很不错，但是手感的灵活性肯定是没有零一好的，但是毕竟零一是这种入门级底板嘛，还是有些出现这种单薄的手感嘛，零一叉上面的话就明显没有这种感觉，而是感觉有些源源不断的这种力，但在于手感上面感觉防守的手感还是有些不清晰，但是中手位的这个手感还是感觉很不错，在转换的时候整个板子的抓球感也很好，吃应该吐出来的感觉也非常的不错。说实在的，他这个防守感觉有一些偏向于这种内置的这种防守了，太依赖自己的主动发力，但是整个板子的转换上面是没有什么问题的，所以想购买这个板的时候还是要注意这个问题。整个小球的控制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吸震的手感很好，而且弧线的压制也做得非常的不错，控制的手上感觉也做的是比较细腻的，而且对于整个落点的指向性也做得比较偏好，而且对于力的吸收能力也是做得比较好。来再说一下整个板子的拧拉，这个板子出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拧拉一定不能往上，一定要往前，一定要整个动作压着球去拧，不然很容易就飞了，所以在拧的时候一定要大胆的拧前。然后说一下这个板子，如果说价格维持在跟着拼多多上面一直500多的话，我觉得还是比较值得购买的一块板子。